大家好，男神王一博的择偶条件实在不是什么深藏不露的秘密，而是让人极度烧脑、相当困惑的思想的谜团。德国作家歌德在《少年维特的烦恼》中这样说过：哪个少年不多情，哪个少女不怀春。对于王一博而言，这句话得改改，也就是说，这个少年多想法，一年一个新变化。所以他的择偶条件并不是让疯狂少女心碎的高标苛刻，也不是八面玲珑的简单对付，而是无拘无束、随心所至的当下的心情写照而已。对于任何人而言，年纪都是一把钥匙，可以打开不同的窗户，看到不同的风景。王一博也不例外。视频的最后，我特别放上了一组访谈的花絮，是他在《天天向上》的各档子节目当中被吃瓜群众反复纠缠的时候随口而出的各种完全大相径庭、截然不同的择偶标准。他择偶标准的花样之多，说法之杂，不能不说绝对帮助《天天向上》的节目组收割了大量的话题，收到了收视的奇效。至于他本人的真实想法嘛，就麻烦各位观众自行解读和定论了。无论如何，喜欢这个阳光大男孩的朋友们，喜欢就点个赞，让大家都看一看。2016年到2019年年间，他的个人问题被拿出来单挑的机会可谓数不胜数，让吃瓜的群众也跟着眼花缭乱，堪称当代唐僧不近女色祝孤生的最佳写照了。我总结了王一博足足13个典型的择偶标准，希望您不会听得头晕目眩。1. 喜欢会撒娇一点的。2. 喜欢年纪比他小的，但又不能比他小2岁的。3. 姐弟恋，不能是大5岁的。4. 长头发少女型的。5. 瓜子脸御姐型的。6. 偏瘦御姐型的。7. 调皮又温柔的。8. 短头发少女型的。9. 不喜欢撒娇，要爱听她讲道理的。10. 不求外在，但求性格好、贴心、有家教的。11. 黑色皮肤，而且又会发亮的。12. 全凭感觉，能触电的。13. 终极选项是一辆大摩托，因为他曾拿到过职业赛车手的新秀冠军。好了，说到这儿，您看出来了没有？这个王一博，男孩年龄大1岁，择偶标准变10变。当他提出了黑色皮肤、黝黑发亮这个选项时，其实只是他刚刚在海滩晒的太阳，领略到了沙滩女孩古铜色皮肤的健康和野性而已。所以被提问的时候，当时的择偶标准便换成了让一众白富美黯然失色的另类标准了。所有标准都属于年少的搞怪，属于逗你玩。毕竟主持人的工作不就是创造出一个又一个轻松快乐、搞怪爆笑的情绪释放的环境吗？王怼怼不是浪得虚名的，这点跟赵叨叨有的一拼。然而如果有心统计一下他的少年心路和择偶变化，就不难看出他是个感性和理性兼具的人。理性让他必须配合节目组的需要，创造收视率。感性就是他并非藏着掖着的人，例如他不喜欢就是不喜欢。小他1岁的宋祖儿在向他大献殷勤的时候，就明明符合了他第1、第2、第4、第7、第9、第10这足足6个择偶标准，然而他就是不给好脸色，因为他不喜欢就是不喜欢。事业心强又偏偏属于行动派的他，说白了真不是大家所看到的那个节目中随心而至、脱口而出的口头派，那只是表面现象而已。内敛的王一博内心深藏的择偶标准，绝不是他嘴巴里脱口而出的应对和极致，那些都是符合观众口味和需要的应景的话而已。而王一博真心需要的是实打实的事业上的推手和思想上的契合。其实从2方面就能分析归纳出他那本真的渴望和追求。其一，他最搞怪的一次就是在第 N 次被逼问到择偶标准的时候，直接给出了一个全天下少女皆开心的新标准，
那就是不能阻止他玩滑板，不能阻止他玩摩托。天拉鲁的，喜欢他的人怎么可能去阻止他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呢？这就是他深藏不露的成熟表现和讨人喜欢的要命可爱了。他的择偶标准绝不是说出来的简单和轻率，他看重关系的建立。这是什么意思呢？比方说，很多人觉得王一博话少，其实他属于慢热，他需要时间去取得信任，去建立关系。被他接受的人都会最终感觉到他真是个妥妥的话痨。王一博和肖战的关系如此，王一博和天天兄弟的关系也是如此，王一博和赵丽颖的关系更是如此。王一博的真心和他的感情只会交给对的人。他跟赵丽颖建立的形同亲生姐弟的亲密关系，就是两个人在拍戏的漫长过程中慢慢建立起来的。他的真诚只会拿来交换对方的真诚。因此，双标男孩王一博的择偶标准就是没有标准，实际上就是那个能够进入他视线、走进他世界的人。其二，事业心强的他，择偶的道路上绝对少不了像赵丽颖一样的能够跟他成为亦师亦友的良朋知己。如果您看到他的《陈情令》，也看过他的《有匪》，您就能感觉得到，这个充满灵气的大帅哥在《有匪》中的演技比《陈情令》好太多了。他在微博之夜中大赞赵丽颖拍戏特别专业，画面特别热血。这是什么意思呢？这里面有两层意思。做演员不仅需要专业，更需要热血。而对于慢热的王一博而言，这是他最需要的。他正需要这种事业上的同路人、领路人，或者说是灵魂上的伴侣。有匪似乎让他找到了。王一博在以后的日子会继续迎接各种的挑战，无论个人事业的挑战，还是刁钻问题的挑战，包括以后照样没完没了的择偶标准的挑战，他依旧会有问必答，谈笑风生。只是他心里面明白，什么样的人才是他真正的心灵伴侣，什么样的人值得他交换真心。如果说曾经沧海难为水，那么他心里面早就有了择偶的标准答案了。总之，一出有匪带出了不尽的话题和想象的空间。然而日子总要继续，生活不会复刻。但愿这个慢热的大帅哥能够找到那个燃烧他热血的人，也希望走出婚姻的赵丽颖能够继续照亮更多人的日子，感动更多人的心。因为这个世界无数的人都看到了赵丽颖内心的火，眼中的光。她不仅感染了内敛的王一博，更成为了无数打拼者、奋斗者的标杆。如果您喜欢赵丽颖，深爱王一博，欢迎您继续点赞、鼓励、订阅和支持。为了赵丽颖的励志人生，也为了王一博的赤子之心。2023年2月15日，校园、王一博、案例这几个平凡之中不平凡的关键字组合在一起，您有什么感想呢？是七上八下，还是开心等待呢？视角永恒359度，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询问我。只想说的是，时间的确会交给我们最终的答案。从2023年2月15日到2023年2月19日，党媒官媒央视爸爸的一篇震撼无比、振聋发聩的霸气文章，不仅席卷了全中国的吃瓜角落，更让海外关心王一博的朋友们纷纷热议，热度非凡。有些华文背景的海外媒体也是挑事不嫌事大，丝毫不给涉及明星留面子，不但报道了绝望的文盲仪式，还直接点出了大名王一博、赵露思登上标题。二人因此遭到吃瓜不嫌事大的围观网友调侃，称呼他们为绝望的文盲全球代言人。看得出来，在这一周时间，丢瓜和吃瓜的报道都是原创无多，转载热锅。有韩国网友甚至认为我们对王一博太苛刻了，他就应该留在韩国发展。结果，另一位网友出面反驳了这个观点，给出的理由简直无可挑剔。他表示，王一博连自己母语都说不明白，你还想让他在韩国用韩语唱歌、演戏、做主持吗？他有能力吗？对你的偶像好一点吧。另外，我只想说，吃瓜不嫌事大，果真是永远的娱乐心态。有意思的是，赵露思大大咧咧坦诚自己数学16分的时候，绝对没有想到网络和媒体
是有坟头和记忆的。这次文盲事件延烧至今，赵露思所传达出的观点可以说是彻头彻尾的读书无用论了，很容易误导人，把捷径当作成功之路，甚至在抹黑演员这个行业。说到这，虽然 ZenY 我早就第一时间洞悉并深扒了，这央视爸爸的枪头明晃晃是对准王一博的，然而呢，这种出口转内销的操作和风向，让赵露思越来越呈现出一种有师姐担着的领头羊的架势出来了。这段时间，赵露思的一段访谈越炒越火。原本这一段采访时出现的言论翻车事件也就一笑话，然而呢，这些天因为王一博保持沉默、金口不开的缘故，赵露思基本上都处于风口浪尖之上了。ZenOne 我已经聊过了，在参演完《胡同》这部作品接受采访的时候，赵露思将剧中故事发生的时间从建国改成建党，一时间这段采访在发上网之后，直接引起网友的愤怒。跟着2月17日。雷厉风行的央视爸爸终于又有动作了，在央视网当中已经没有了赵露思的信息，同时他在胡同中出演的全部镜头更是通通被删除。可以说这次央视所要传达出来的信息是极为明显了，那就是要整顿娱乐圈中的这种文盲现象。央视的这种动作也让赵露思马上登上热搜，只是这个热搜却是负面信息方面的热搜。与此同时，赵露思穿和服对日本人最大尊重的历史几乎跟张某汉一样浮出了水面，相当的可怕。要知道近2年赵露思这一位当红女演员凭借着传闻中的陈芊芊、星汉灿烂等作品，可以说是一举成名，成为了95后小花中流量最高的女星之一。但现今仅仅因为一句话，她的星途就出现翻车。甚至不少网友从官方资料中找到了赵露思的大学明道大学，而根据信息显示，这所大学是2001年才在台湾彰化县埤头乡创立的私立大学。不得不说，这波的风向让粉丝的世界变得很快，摩托姐姐似乎可以稍稍松一口气了。那么王一博的风头火势疾风骤雨即将雨过天晴了吗？2023年2月15日，校园、王一博、案例这几个平凡之中不平凡的关键字组合在一起，您到底什么感想呢？众所周知，王一博活成现象级偶像，成功帮助乐华上市圆梦。当年赵丽颖的花千骨同样火成了现象级，也直接让慈文上市成功了。赵丽颖之所以当初能出演花千骨，是因为她足够忙，在人家剧组还没定谁演女主，编剧们还在研究剧情时，赵丽颖助理经纪人一个没带，自己一个人就冲到编剧室里去了。在讨论会上，他清晰条理地讲述自己对角色的认知与深入，一个字一个字地讲给编剧组听。这样的行为在总编剧饶俊看来是出乎意料的，让人惊喜的。他的出现让人明白，原来演员可以这么厚脸皮。被折服到的众人最终选择她为女主，而赵丽颖正是因为此次的毫不谦虚，从而实现一夜爆火了。有了之后转型现代剧的资本，所以说聪明的人才不会装傻，谦卑的模样只是蓄势待发，随时亮剑的雷霆前奏。不懂得主动出击的人再聪明也是假聪明，只会看着机会在自己眼前溜走。只有脸皮厚，才不会放过任何走红的可能性。说到这，您还记得 ZenOne 我提到多次的王一博的同款雷霆操作吗？视角永恒359度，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新万我只想说，鬼聪明的人神操作也是完全同款的。ZenOne 我说过，尬吹尬黑是没有半点营养成分的口沫潲水。无论对正主还是对群主，不少人在看过《无名》后，都提笔盛赞王一博的演技和梁朝伟有一拼。在视角永恒359度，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新万我的眼里，梁朝伟出道40年，的确有一些亮点折射在了王一博的身上。比方说，在最新纪录片《人生半山腰》中，他对亦师亦友的编剧庄文强敞开心扉，侃侃而谈，完全不见平日的拘谨和局促。他在这1个半小时里说过的话，
加起来比过去40年接受采访的话还多。在聚光灯下的梁朝伟，感觉与所有人都保持着无法逾越的距离，永远像第一次面对镜头般生涩。去年底，他在韩国参加颁奖礼，明明是被隆重邀请出席的贵宾，他却像受宠若惊一样，用假笑掩饰紧张、社恐、内向、话少，成为梁朝伟影帝之外最格格不入的标签。他手足无措地跟着刘嘉玲身后走红毯的表情包，在满大街乱飞。前几年还被国外网友偶遇，这个影帝梁朝伟居然还专门挑了一个紧贴墙根、面对厕所方向没人的位置吃面。常年在日本久住的他，一句日语都不学，就是为了避免跟人打交道。他的惜字如金让每个采访他的记者头痛，想从他嘴里挖出漂亮的客套话难度很大。有人总结梁朝伟应付采访就是糊弄学，不知道，听不懂，我同意。何炅让他做个简短的自我介绍，他会字斟句酌地控制在20个字以内。鲁豫经典的没话找话聊，你有什么反应？他打太极的回答没有反应。采访中最常规的结束语，有什么想对读者说的？他一副下班收工的笑容没有。当被问到电影对你而言意味什么，这种空泛的话题，他懒得想，直接说不知道。影帝的这个回答，是不是跟王一博最近被党媒官媒央妈央爸迎头痛批的所谓绝望文盲的回答没什么两样呢？ Zman 我只想说，有时候语言艺术和舆论风向绝对是见仁见智、团队的。梁朝伟在回答这种谁都可以随便说几句的问题时，总是学不会配合。很明显，他只要说几句假大空的客套话，记者就有发挥的空间，可他宁愿把天聊死，也不想去迁就谁。马家辉曾在圆桌派大吐苦水，直言不讳。比起梁朝伟，他不如去采访周润发，起码发哥会赏脸多说一句话，不像梁朝伟油盐不进。因为问他有什么梦想，他只会回答世界和平。不能说这个答案有错，但对方想循序渐进拉近关系的设计，被他直白地戳破了。在我们受过的教育里，这种不加掩饰的诚实叫不会看脸色，不知人情世故。而梁朝伟的少言寡语也不是绝望的文盲般言之无物。他在纪录片和庄文强聊到演戏，一改平日笨嘴拙舌的样子，滔滔不绝，有说不完的见解和感悟。他们回忆起《无间道》那句经典的3年又3年，原来是梁朝伟入戏后的切身体会，超越了庄文强最先设定的台词，给予了人物更饱满的形象。他们不可避免地吐槽起王家卫在《阿飞正传》的一场戏中，梁朝伟 NG 了27遍，令他一度怀疑自己不会演戏。影帝还调侃说，在王家卫的电影里，他像参加大胃王比赛一样，吃27个梨，吃26碗馄饨，就为找对感觉。而谭家明有过之无不及，梁朝伟记得很清楚，拍《杀手蝴蝶梦》时，因为他说把对白中的 A 说成了，又重拍了一次。在与知己朋友相聚的时刻，梁朝伟才是松弛不设防的，但面对可能只有一面之缘的陌生人，他懒得管理人际关系，永远保持疏离的礼貌。他不冒犯你，也绝不顺承你。曾经有记者问他有没有向刘嘉玲求婚，他说没有。等下次这个记者在采访刘嘉玲时提起这回事，证实其实是有求婚的，他说没有，只是不想和记者说罢了。我们绝大多数人没有梁朝伟这种拒绝无效社交的勇气，所以只能逼迫自己做个处处周全的人，和气生财。学会为人处事是大家步入社会后自动习得的技能。人人都害怕自己不够亲近，令人敬而远之，就在各种细节上努力证明是个好相处的人。说到这，说白了，王一博这段时间铺天盖地的冤，真的只有时间老爷爷最懂。现实生活中，我们在许多无关紧要的小事上消耗掉个人的社交情绪，明明3言2语说清楚的东西，非得铺垫一大堆没用的废话以示友好。或许正因为我们对维持这种社交礼仪感到疲倦，也对互相恭维的话心照不宣，才会羡慕梁朝伟偶尔的不配合，
一句不知道不可以就省去了不必要的客套，放弃掉无效的社交后，他可以把更多时间和精力投入到有价值的地方。梁朝伟话少，尤其不擅长讲场面话，那些被新生代演员挂在嘴边的信念感，沉浸式体验演员的自律的漂亮话，最容易写进稿子里做文章的，他就不会讲。哪怕让提问的人吃瘪，他也选择打哈哈过去。他将省下的功夫全倾注到演戏中，如痴如狂。张震聊过一件趣事，说有一年圣诞节，梁朝伟深夜让他到酒店房间里，结果就是听他念东邪西毒的旁白，10几年前的台词，他记得一清二楚。如果不是热爱和投入，谁会把这些刻进记忆里呢？超20个字的自我介绍他嫌多，但未琢磨好一个角色，3、5年他也愿意付出。所以曾万我也常说，资本忙着赚钱是天性，演员忙着学习是本性。当王一博无缝进组的时候，曾万我依旧会不由自主地生发出3、5年的慨叹，因为曾万我去年第一时间深扒赵丽颖进组前的动作，实实在在点点滴滴都是凸显着一位演员的本性。在梁朝伟眼中，演戏是享受，要把灵与肉都投入进去，那么付出和舍弃其他东西是理所应当的。他拍一代宗师练咏春拳，打到左手骨折，医生建议打石膏，他的反应却是能不能先练腿功。最近上映的《风再起时》，他每天练8个小时的钢琴，一练就练3个月，压力大到每晚打电话骂翁子光导演发泄。实际上弹琴的戏份并不多，拍个动作也能糊弄过去，但对待演戏，梁朝伟永远精益求精，不管戏份多少，给到他的剧本就力求完美演出，什么时候该糊弄，什么时候该认真，他心里门清。或许你会说，梁朝伟敢糊弄而不怕惹人生气，那是因为他有本事有本钱。所以作为年轻的王一博，现在处处搞好商务关系，金主关系依然必要。视角永恒359度，观点永恒，与别不同的新问，我只能说，梁朝伟的确是个懒得处理人际关系的人，他只懂得把精力都投入到真正值得付出的地方上，这一点甚至同王炸姐姐赵丽颖也有近似之处。而且曾万我也曾开篇深扒过，或许不再强迫自己进行无效社交后，你会发现讨好人的不是亲密的语气和察言观色的玲珑心，而是你拥有一种令人折服的能力。毕竟比起会说漂亮话的人，大家永远更喜欢能把事情办漂亮的人，您说对不？2023年2月15日，绝望的文盲走进校园，吴明和王一博的剧照成为了反面案例。要知道，王一博的粉丝群体除了雷打不动的妈妈粉，就是阳光正午的次世代了。原本变身大树和梦想的王一博，被这番卡点式的操作清理校园，可谓山雨欲来风满楼了。或许上帝为你关上了一扇门之后，跟着就会为你打开另一扇窗。于是乎，王一博也能和王炸姐姐一样，豁然看见影帝梁朝伟的永恒与别不同的辽阔的视野。